然后这个是这几天跟部落的弟弟一起在做的，就是还蛮有趣的，因为以前玩团的时候一开始也是做手工艺，然后其实我们今天也有，就是那个阿美族界的天后，听说阿露姐姐也发片了，然后听说她今天也来现场了。是吗？阿洛卡丽婷，八十万。其实我平常都穿这样出来丢垃圾。对啊，因为今天有一个表演啊，对，然后宿命就是没有在现场，因为他创作的一个就是原创的音乐，结果然后现场大家都去宿命要来唱歌，就宿命找那个牧尘去带他，然后他今天就跑来这边唱歌。毕竟偶像比较不容易出现在这些比赛的时候。阿健，我觉得我刚刚讲的音乐剧那个很棒吗？真的很棒啊！我觉得我们就是又可以变卖东西。那你是串珠嘛，对不对？我串珠。我是那个阿美的那个。你是美食区的。对，我是美食区糯米饭。阿美糯米饭加野菜。辣炒瓜牛。我要买一个辣炒瓜牛，用很大的盘子，然后放三颗就好，它这样可以卖500块。那因为你们给他裤刀叉。对，因为那时候我跟苏碧有一次我去法国嘛，然后我们就一直想要跟那个法国的厨师。说，因为我们不会讲法文，我们一直想跟他说一句话，就是说，其实瓜牛，你知道法式的瓜牛他们是用焗烤的，我们就想跟厨师讲说，厨师其实瓜牛他其实不喜欢气死，很闷，其实瓜牛会喜欢九层塔的辣椒。我那时候回来的时候，我就说苏碧，我们来创作一首瓜牛歌，你觉得？就还没有创作啦。这样子也蛮适合当那美食区代言人。对啊，瓜牛这边有一个瓜牛代言。其实我站在台下听的时候，我自己是还蛮感动的，苏碧。那个鹿儿岛的那个在讲到部落的，对啊。如果我们真的办一场阿密斯音乐节了，你们会来吗？串珠，我一定会是炒瓜牛，拜托啦，支持啦！我粉丝好热情。好了，所以我们来办的啦，我们来办了。郭英儿，儿子的儿，郭英儿。